Hello， 大家好，我是永恒。那么很高兴又跟大家见面了。今天的话呢，就是带来一个恐龙快打，这是跳八神的吗？啊，选了黄帽，我记得可是跳八神的。好，这期呢带来的呢是恐龙快打的一个黄帽啊，来自于呢咱们的 GD 大神啊。这个恐龙快打的游戏呢，相信这个黄帽这个角色啊，绝对是你童年选择率最高的一个角色，人气王。之后呢，他这个甚至呢好多的游艇，比如说我们这边游艇啊，走啊，打把黄帽去是吧，啊，都以这个黄帽来命名这个游戏了。之后呢，这期呢不打速冻啊，你可以看到呢这个套路跟以往的速冻不一样，这期呢打一个无伤啊，全程无伤。之后呢是出门四只暴击，你对这个懂的话呢，你应该知道它打的是一个竞技版啊。竞技版跟原版的区别呢，就是出门获得这个四只暴击，然后呢这个四只暴击呢就是你原版正常玩攻击力的二倍。当然了，这并不是作弊啊，原版呢也可以通过这个挨打来有概率的获得这个四只暴击。然后呢咱们来看一看啊 GD 大神这个无伤之旅。之后呢来到了 EBOSS， 留了两发沙子干，看看出门。出门呢是没有快速的摁这个过场动画。好，一枪可以看到是吧，这个咱们小时候玩这恐龙是一枪死，不是，恐龙是两枪死，用这个正常攻击力的这个沙子干。这里呢这个塔塔是一个一枪死啊，这就是双倍攻击力。之后呢打了两个点拳抓头带这个胡利亚啊，之后呢打了两个摔头，最后呢再来一套直接送走。好，然后这一次应该是不用 AB 吧，咱们来看一看是不是不用 AB 啊，因为当时这个拿到这个素材的时候呢也没问是不是不用 AB 啊，用不用 AB 区别就大了，这个不用 AB 的无伤呢是比这个用 AB 血杀的无伤要困难的多的是吧。这个呢无伤怎么定义呢，无伤一般的定义就是不挨打啊，你自己 AB 扣血的话呢一般是不算，但是呢有的游戏里边呢不会用自己的扣血技啊，例如呢像我们打三国战地是吧，平地 AB 不打着人也掉血啊，但是呢那个我们打无伤的时候一般就不用啊。之后呢他这期我看打到这儿啊，应该也是不用 AB 的一个无伤。好，那这就主要看什么呢，看走位跑位了啊。这里呢继续打摔头，然后呢练球兵打摆拳，直接一套打残没打死，然后呢一个炸弹直接送走。可以看到呢即便他不打速通啊，也是这个干净利落非常流畅啊。这个游戏的水平呢很大程度之上呢就是就前80%啊可能都取决于这个啊你打出的这个成绩，比如说呢我是一命通关，我是继续一命通关，我是无伤通关是吧，这是三个境界。然后呢再往后分的话呢就有另外一个情况了，咱一会儿再细唠啊，咱们来看这个打二 boss。二 boss 呢是两套摆拳啊，然后呢第三套摆拳呢没有选择摆齐，直接呢就往右直接抓。这里呢就是利用 boss 的特性，在屏幕之内啊你这么直接过去点他抓他，他是没有这起程不敌的。好，这样呢第二关也是轻松拿下，咱们来看第三关的一个开车。过场动画没怎么摁呢，建议重做。哎，摁了。然后呢咱们继续介绍刚才那个我唠的话题是吧，就是这个游戏。然后呢可能说都无伤了，两个人都无伤的话呢这个再看两个人水平的高低就看见我说这个隐藏的元素了是吧。这也是为什么以前我在自己打的这个素材里边呢就唠是吧，这个游戏呢能打蹦极机啊就看这儿了。比如说呢你看像他打这局无伤24分钟，中间的整体的过程呢非常的流畅，甚至呢看起来像速通是吧，但是呢可能呢这个比他造纸稍微低点的人呢也能打出无伤，不过呢可能一局通关游戏呢要用30分钟，对不对。这里边呢就是你说他俩这个按照这个纸面上的成绩来讲都是黄毛无伤啊，水平一样是吧，但是其实又不是对吧。同样的打无伤，我的这个舒展度流畅度比你高，对不对，那个肯定呢就得证明我的造纸比你还略高一头啊，这就是我所说的这个到了这个后程啊，你这个游戏呢玩起来以后啊，你这个再看造纸的高低呢就未必只看纸面上的那些情况。好，咱们呢来看游戏的第四关，这关没有选择下撤。好，第四关登场。出门呢这里反向一个跑梯，先拿下这个小兵，最后呢再一个跑梯啊，然后利用这个沙子桶没上头。然后这里呢因为这个整体他打的也不慢啊，正常他打黄毛速通呢好像是一个19分钟多，这一局呢伴随着金 AB 的无伤呢打24分钟，所以说呢也没什么减切的必要了，因为够快了。好，最后呢这里跑梯，然后慢慢走位，举起滚筒砸一下 EBOSS 啊，然后拿枪，哎呦这里前前提感觉不像前前提吧，我也看不出来啊。最后呢这里又是一个跑梯，然后喷，哎没喷，拿了一个手榴弹，这几个沙子弹想留着干什么，没太看懂啊，他存了一波枪，看来是为了打前面的猴子兵吧。因为这个游戏呢比较讨厌的兵种呢还是这种就是
行动力比较快速敏捷的兵种。哎呦，这里前前期这是踢倒了吧？我没看错，应该是踢倒了。好，之后呢过来啊，看来是打这儿这个地方呢，先把这个桶打开，手里有枪或者地下有枪，那个桶就是弹夹。果然，这里沙特干呢是为了喷一波猴子兵啊。看来呢，这个猴子兵呢还是确实啊，在大神的这个眼下啊，也是一个比较令人头痛的小兵。这里呢直接前进跳过来，然后呢给这个大猪呢直接喷倒，这把沙特干就不要了吧？啊，还会选择继续要吗？看来还是想要啊。前面有个弹夹啊，那看来呢是想拿着沙特干打关你的 boss。最后呢这里一个跑踢，然后呢往右突突突突突突啊，一顿这个冲锋枪突突。好，之后呢把这个弹夹，把这个沙特干捡起来，捡弹夹，给沙特干呢充满六发子弹。咱们来看这个四 boss 幻影，出门直接喷一枪，然后往左站，这六枪就喷死了吧？我是没看错的话，能不能喷死？啊，枪不够，卡了一波小兵，再来一枪，啊，喷不死，六枪打完还剩一点血，跑踢，童年经典招数是吧？这招的话呢，绝对是童年经典招数，往左跑。然后呢往回踢，往左跑，往回踢啊！小时候呢我们打这个四 boss 都是这么玩的，不知道呢你打的时候是不是这样。好，咱们来看第五关。对，你没看错啊，哪怕他不打速通，他六分钟也过了四关。好，之后呢继续再往前冲啊。可能很多人会认为啊，因为这个好多人的话呢，这个游戏玩的都不彻底啊，所以说呢肯定会有一些误区。比如说呢很多人会认为啊，这个给我这个四十暴击啊，我也能打得那么流畅是吧？当然了，这个东西呢你去这个开一下就完事了。就比如说呢像这个我打直播的时候也会有很多人认为是吧，这个三国战记对吧，打这个玩意我上其实也是一样的啊。包括呢像我常玩的一个清版速通是吧，好多人说啊，你这不就是改版了吗对吧，把攻击力改高了啊，你这个玩意是吧，就是甚至当时这个直播的时候很多这个好几个人看这个玩意儿，我打一个月我也能十七分钟通关，对吧？很多人会产生这样的一个错觉，但实际上呢，现在这个下一个游戏这么容易，对吧？你百度随便下一个，它这个游戏平台开一个这个竞技版，三分钟你就能这个进入游戏里边，你试一下就完事了啊！试一下呢，这个给你同样的条件，给你出门双倍攻击力啊，你能不能打出它这样的效果，你就自然而然就明白了。好，这里呢继续再往前冲，这是拖了一波这个弹药啊，把这个手枪跟这个手榴弹拖过来了。之后呢这里呢是选择了第一波手榴弹开场，然后呢一顿的小反摔，这个地方呢一 boss 进入了变身的状态，变成了这个比较恐怖的这个逼着咱们直接往前走位的模式，用这个小 biu biu 给他跪倒。然后呢这里呢是连续这个用这个摔头啊拿下了这个小兵，这是拿了一发这个炸弹。我们来看这个枪应该会要，扔了一个炸弹，捡了一个枪往前走，炸弹四杀啊，还是一个速通的招牌套路。炸弹四杀之后呢直接往前冲啊，这波枪应该是会应对这些小兵啊，因为这小兵出门是逞暴威之势啊，非常的不好干。这样呢是利用这个冲锋枪啊加上这个跑踢拿下了这个一众的小兵，然后上面有一个弹夹，这个冲锋枪在关底呢还能打马云爸爸，拿下，然后呢捡弹夹，捡冲锋枪拿盒。好，来看这个关底之战。这是没有快速摁掉这个对话，看来是想让这个开场自己呢变得这个更加的这个能提前准备一点。这里肯定是一梭子子弹就把他撂倒了，这枪开的有点多，是为了防一手马云爸爸的出门开枪。这里呢反向攻击也是咱们小时候经典打马云爸爸的一个套路，枪托就扔了没什么用吧，那枪托不扔吗，多占地方，没有把枪托扔掉，直接扔了一个抓。哎呦，这里打得这么浪吗？他这个抓完之后接一个跳是什么情况？没太看懂啊，应该是为了控一个小兵的节奏吧，我猜测是这样。这位置呢控不住了，赶紧跑位，然后这个枪应该会捡起来吧？对，因为这个地方控不住了，捡一波枪，打了一个五发子弹，接了一个跳脚，打了三发子弹，接了一个跳脚。他这里这个枪直接打就够了，为什么要跳脚啊？他这个打法我没太看懂啊。这个枪他很明显打完之后剩二十六发子弹啊，刚才就不接这个跳脚就打完了。不知道当时是作何感想啊，因为我这恐龙快打的造纸太低了，看不出来他这个打法的一个用意。好，咱们来看这个第六关啊，九分多钟来到了第六关之后呢选择了一个出门先打右再打左啊，这个四十暴击玩起来确实是爽快啊。之后呢这里再来往左的拼 A， 然后往右点拳摔头啊，这里摔头很重要啊，因为这个摔头如果你不摔的话呢，在第四下这个左脚直接横踢的那一下之后呢会有大概小一秒的一个破顶啊，那一下呢不好收招，所以说呢一般的高手在兵多的时候呢最后一下都会打抓的一个原因啊，
虽然说最后的抓呢砸到人的驱魔效果不如这个第四下直踢伤害高啊，但是的话呢，这个砸人以后呢，他这个黄帽摔头以后呢，有大概0.5秒的一个无敌啊，这样的话呢，这个无敌时间是比这个伤害要重要的。然后这个位置呢是清掉了所有的小兵，只剩一个 EBOSS， 最后呢一个跑踢直接踢倒了。这一下跑踢呢是发挥了最大的攻击力啊，他这个跑踢呢有的时候呢攻击力太高，会导致这个内下打的是个血皮。这里呢很快速的一个抓头胖子，哎呦，这一下是真吓人呐！这一下呢是这个跑踢的时候呢打了个斜角，然后呢练球兵先出招，是在咱们跑踢的位置呢这个出的招，导致呢正好斜角就差一寸啊就挨揍了。可以看到刚才就摔头就掉了一次血啊，这就是我所说的这个攻击出现这个伤害溢出了啊，导致呢这个只计算这个最后一点的这个啥，最后一点的这个一内内血量的这个攻击力。这里呢快跑不让箱子出来啊，这个地图的话呢小时候咱们玩的慢跑啊慢走啊，让这个箱子的加血出来，有一口馅饼。他这里呢不让这个滚筒出来啊，防止呢这个滚筒搅和，因为这滚筒呢也是会打人的。这样呢选择把所有的兵引出来，一手这个前摔把所有的外控到一起，一手这个群攻，然后呢堵住左边的胖子往右摔，这样的话呢右边跟左边的这个包围之势就直接被咱们一手摔头瓦解了。最后呢往前的前进梯来到了河道里边呢，咱们直接四下悬清，四下反摔砸右，然后呢前前跑踢砸左。这个地方呢选择在下边一波跑踢一打二，我一个对面的这个扁踹，然后呢再一波跑踢，对面这里呢再吐痰，咱们呢直接把他撂倒，没死给一个跑踢拿下。好啊、来到了这个六 boss， 咱们来看一看大神打六 boss 的一个造纸。过来，好，拿下，来了，六 boss 登场。这对化神慢点啊，慢点，别让咱们出一个这个出门失误的一个平 A。 一个反摔解决掉了大怪跟小兵的包围之势，这里呢再一手反摔。这个地图呢也是利用了这个前面我所说的这个大怪跟小兵的一个特色，就是不是大怪的一个特色，在屏幕外的话呢没有起身无敌，当然了这个六 boss 是有起身无敌的，不过呢他利用了自己的攻击距离大于对方起身无敌攻击的这样一个特性，看不着他站到黄帽攻击的最远处，这样的话呢对面呢起身这个小手的无敌拍是不够攻击距离的，所以触发不了，这样呢也形成了这个像之前打二 boss 那样对这个 boss 起身的一个压制啊，这就是这个把 boss 的习性了解的通透所打出的一个效果。这里呢往右摔，然后往左摔，接一个胡利亚，这刚才这下摔大怪摔小兵都无所谓啊，之后呢最后一道左旋直接带走。没想到呢六 boss 打的还是极其轻松的，是吧，轻松加愉快了，这就是 OK。 那这样呢还有最后的两关，可以看到呢最后的两关的耗时还是比较久的，因为呢首先呢最后两关的难度就比较高。然后这个其次就是说呢你越打到最后是吧，这个你会这个越小心啊，因为呢它这个是无伤，你比如说呢打到第八关了最后一下子了啊，你可能呢因为这个稍过大意被这个小兵呢逗了一下，这样呢前功尽弃了，是吧，这也是常说的，是吧，这个什么行百米者近八十啊，大概就是这个意思吧，啊不是半八十啊，就是说这个百米这个一半啊，从这个八十米开始，这个玩意儿呢跟这个就是一个道理，越到最后越要小心。比如说举个例子是吧，女十六啊，不要问我为什么。好啊，咱们这里呢继续往前走，这里呢往左的三刀，但是呢漏了一个兵啊，没全部刀到，这位置呢是利用地形卡怪啊，然后呢打出了一个炸弹啊，反扔炸弹，然后没有打到这个刀兵，不过也不影响啊，主要的宗旨就是不让刀兵打到咱们。最后呢这个摔拿炮轰，这里打库利亚，这里没有选择架炮轰啊，把猪打死的捡炮不也一样吗？最后呢这个位置一个跑踢，两个跑踢踢掉了两个小兵，轰了一波炸弹，然后拿炮开始炸啊，炮选择了在这儿用，要是也行啊，这个步兵啊，这个步枪兵有一个单腿后踢，判定比黄帽的这个六六一的踢要厉害，相信呢你只要玩过这个游戏是一名老玩家啊，那么呢你肯定是经历过你的跑踢被步枪兵的跑踢对回来这样的一个情况，是吧，相信都经历过。你看像刚才这个地图的这个站位多好，中间站位往左打掉了两个这个小兵，然后呢这个右边呢这个胖子正好上下斜角冲顶聚到了一起啊，既清兵又躲怪，这就是这个游戏玩多了一个熟练的背板以及巧妙的方案站位的设计。最后呢进入了电梯，先打血多的再打血少的，没什么破点。
这个电梯还算是比较简单，因为所有的怪呢出场以后呢，基本咱们都是先占位。好，下面呢要出猴子兵了，先打左，快打右，然后往上直接扔啊！他这个恐龙快打这个游戏呢，你跟人物脸贴脸的时候，他不会还手的啊。也就是说，他刚才那个小兵呢是跟黄毛离得太近了，这下是捡加血躲上面的这个刀吗？啊，反正他就有点浪了。之后呢，可以看到呢，这个怪在脸贴脸、彻底贴脸的时候啊，是不会出招的。这里所有的 BOSS。从大到小的敌人小兵都是啊，都是遵循这个原则。所以说呢，很多时候呢，你会看到这帮这个高手呢会打一 boss 的时候呢，一直朝着一 boss 跑，对吧？就是原因就在这儿了啊，脸贴脸心嘴那个位置打你，这样的话呢就形成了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好啊，电梯呢也是轻松拿下，拿了一个炸弹，看来前面为了双炸兵，这里呢直接是一个双炸位啊，这人情下炸弹炸上，直接呢来了个瞬间一清三。这里呢是反摔砸到小兵，然后呢起身对小兵的一个压制。OK， 来到了这个图书馆 ，library 啊，多么标准的英语造语。以后当我不直播了是吧？或者不做视频了，我一定去办个班了。OK 啊，咱们在这里把小兵清一清。那这时候肯定会有人问了是吧？龙啊，那我也想看你，我也想去你办的班里报名，那我得去哪是吧？你得来这个直播间听我这个办班的这个报名地址是吧？好吧，这里呢这个直播就不介绍了，不介绍地址了，所以非常早报一下，咱们继续来看基地大神的表演。一说直播想起来了，这个基地大神现在不得不播了，如果播的话呢是在这个抖音平台啊，你可以呢搜索恐龙基地啊，就底下这俩英文字母勾地啊，你搜索一下呢就能找到了。好，之后呢咱们这里呢是把这个两个狮子兵清掉，啊，这个挺可爱啊，这怪为什么这么跳啊？你看到这个怪是吧，一蹦一跳的下来揍啊，感觉像是啥狗。之后呢，这里是 PA，PA，P。好，那么即将进入了本游戏最难的环节啊，双幻影。在这种情况之下呢，不用 AB 啊，打这个双幻影呢是难度是非常高的。之后咱们来看 A，A， 再 A 啊，现在呢这个还是这个四肢爆，它这个四肢爆只要不挨打就不会掉。所以说呢，这局游戏呢无伤啊，肯定是伴随着这个四肢爆的，这个是毫无疑问。因为不伤这个挨揍就结束了是吧，通开一局还是四十吧。好，来了最难的环节来了，出场咱们来看一下出场位置，出场位置还应该是跳刀套路啊。这里呢还是不快速的开场动画，让自己有一个充分的准备时间，就是开场的第一个0.1秒咱们呢就要这个直接啊发动这个对策。好，来了跳踢躲刀啊，漂亮，然后过来一个跑踢空了，第一下就很危险啊，紧接着呢一个跑位把两个击到一起，然后这个跑踢坏了，这里呢是下躲拳跳躲拳，非常漂亮的两次这个随场应对啊，然后呢这里继续跑位躲刀跑踢把两个控到了一起，可以看到是吧，这里呢是利用自己的这个连续的跑位呢弥补这个啥这个怪呢出现的意外，这里呢又是跑刀反摔把两怪再次聚到了一起，跑踢这怪又不控制了，然后继续跑再踢快跑躲拳，然后呢继续躲，哎呦这个刀是怎么躲过去的，这个刀的话呢是跑踢落地正好躲过去的吗？感觉这一下不是这个操作躲过去的，好像是运气躲过去的。之后呢咱们来看，有一怪要被踢死了，他这里呢这个输出的节奏呢一直还在一个怪的身上，这一怪呢虽然说呢这个连续的运气不太好啊，因为这俩怪呢在屏幕里边一起起身呢未必是能这个一起往同一个方向走，让咱们一起一踢二，但是的话呢这地大神呢利用自己的这个多次的这个走位跑位啊，加一手运气还是成功的拿下了七 boss。最后呢拿下了七 boss 以后啊，这里呢第八关就会显得稍微简单了一点，但是呢第八关呢还有一大难点呢，就是这个四大天王，所以说呢这个第八关呢也是不可小视啊。当然了，沿途的这个小兵呢也是这个不能轻易的那啥，比如说这个恐龙啊，这个恐龙呢有的时候你这个四下拳点到第四下的时候呢就会被恐龙叼起来扔这个屏幕那头去啊！相信呢，你如果是老玩家呢，我说这几种情况你都遇到过，对吧？最后呢，这个位置呢，选择一手摔头，然后呢，拿起了这个刀，直接的一手刀加一个这个跳踢，空中的这个竖腿，然后把这个刀扎第二个猴子，给一把冲锋枪，之后呢，把第一个猴子拿下，这样呢，获得了一个冲锋枪，两个手榴弹，手榴弹炸左，人打右，拿下，然后拿着把冲锋枪往前走啊，肯定是拿冲锋枪往前走，要打这个。这个第六 boss 的第三形态啊，这里呢是有一个直接的第三形态的试验组啊，这里呢是冲锋枪连小兵带 boss 一起打了，最后呢摆摔，然后呢再扫枪，再扫枪，再扫枪，然后呢枪打完正好呢这个小兵啊还有一个，
正好小兵呢这个几乎全死了。OK， 进入下水道。好，下水道过来，那这个地方呢是四加 A 的 P， 之后平 A， 平 A， 平 A， 再平 A， 啊，这是稳定的一个平 A， 因为黄帽这个全速还是够快啊，这个黄帽的全速呢应该就是仅比这个汉娜稍微慢一点，之后呢这个全速最慢的呢自然就是这个麦斯了，接雷，好，搞定，往前走。上来，好，接着使劲冲，这里呢没有选择打左边的火，这个小兵呢迟迟过不来了，小兵这火已经缴了，这个地方呢没有打到这猴子兵上，打到猴子兵就出手雷了，出手雷的话呢他会直接拿手雷炸左边那个怪，这个出手雷呢就等着火给他烧死也行啊，反正不是速通啊，也不怕耽误那么短时间，最后呢这里哎这个兵上来吗？没有，直接选择下来能打到的位置。哎，这个位置挺巧妙啊！你能打到他，他打不到你，有点像我们三国战记卡的那个竖枪的歪轴了。好，最后呢，这里呢继续啊，一个兵一个兵打。这个地方呢是不把怪引出来，他们呢还处于休息状态，休息状态就直接被抡死了。OK， 这里呢是拿到了一把冲锋枪，选择呢往前冲。这个冲锋枪应该会用在四大天王处啊。然后这个主要是冲锋枪你不用，你也拖不到关底，因为你不能开 AD 啊。这是进 AB 的无伤，你不能开 AB， 你这个枪也下不来，所以说呢只能在四大天王之后给用上。这个位置呢一手跑把两个胖子踢死，来看看这个地方四大天王选择往右开枪，这个四大天王呢其实有这个四肢暴击的冲锋枪呢这个好打的程度呢会稍微强一点，但是呢也不好打，因为这个毕竟这个地图就这样，两个 EBOSS 的组合是很厉害的，前前跳踢把这个 EBOSS 打拿下，可以看到是吧，他这里呢前前跳往 EBOSS 脸上跳，就是利用了我说的那一点，小兵跟你这个在一个气嘴范围之内呢，它是不攻击的啊，它是完全不攻击的。这样呢是跳到了 BOSS 的不攻击位置，直接呢攻击 BOSS。好，这样呢进入了游戏的最终 BOSS。其实游戏的这个最终 BOSS 对于这帮大神来讲，就是一个可以免试的一个 BOSS。因为这个 BOSS 呢，你让我打个十局，可能呢我都能整出四局不掉血。因为这个 BOSS 呢没有小兵，然后 BOSS 呢本身又比较少。尤其是那个家伙，这个家伙我建议就直接给他做成一滴血，出了一个脑炮收死之后赶紧变身，别耽误时间了，这个玩意儿能打的谁呀、啊、本身这个 BOSS 就不厉害，智商也不高，最主要是没有小兵啊，这个 BOSS 没有小兵的话呢还是那啥是吧，还是不给力，对，你就直接给他出门一滴血一下干倒了，赶紧就变身就得了啊，你最后那个 BOSS 还有个个还有个霸体状态还能厉害点啊，这个可爱的三头大龙啊，之后呢咱们来看这个地方呢选择近身位置啊，这个也是一样啊，好多人都知道这个最后的终极 BOSS 出门近身战斗是打不着，原因不知道，原因就是我前面说的啊，近身的没有攻击判定，这里呢包括这里用这个前前踢啊，前前跳踢靠近 BOSS 的位置，看慢着他是往 BOSS 的脸上跳踢，看见了吧，这小时候都知道这个是套路啊，但是呢这个实际的原因就在这儿了，之后呢他是选择分两次的组合把 BOSS 踢倒，打一次的前前跳踢之后的四台啊，然后呢打一次前前跑踢，这位置呢直接拉到 BOSS 的脸上一个库利亚挂倒啊，这个下山 A 的话呢好像就这个黄帽能一瞬间把这怪打倒吧，汉娜不知道可不可以啊，但是汉娜好像中间会被打，他这里呢是勾引 BOSS 开炮，然后呢利用自己的这个抓头，这里呢前天过来反抓的一个护利亚啊，之后呢这个小兵，这个不能算小兵吧，那你又说这个 BOSS 有小兵，你又他也算我也不能给你降，好，最后的一套啊，没有选择护利亚，之后呢勾引对面开炮直接拿下，可以看到是吧，这个基地大神呢打起这个无伤还是这个有点小手拿把掐的，我是本期解说永恒啊，感谢基地大神的精彩表演啊，喜欢我的视频呢记得帮我点个关注点个赞，那么呢咱们明天同一时间不见不散，拜拜。